Hello， 大家好，我是大脸猫猫姐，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海外网红价格大揭秘，你做品牌营销的钱都打水漂了吗？二，通常一个专业的网红营销机构可以帮你省去审查网红和谈判价格的时间和经济成本，让你花更少的钱找到更合适的网红。三，如何找到在你预算内最合适的网红？为了找到适合与品牌合作的网红，你最首先应该确定的是你打算做网红营销的预算。如果你不太清楚如何制定预算，或是不确定找到的网红是否符合预期，你可以参考以下三种方式。01，确定你的品牌营销目标和策略。网红营销的策略通常来源于你的品牌目标以及采用的策略。品牌目标也就是你想要达到的品牌知名度。通常来说，网红营销可以帮助品牌实现五大主要目标：提高品牌知名度、激发潜在客户、提高销售额、测试新市场、推出新品等等。你的网红营销策略将根据你的营销目标而变化。一旦你确定了营销目标和策略，你就可以得出合理的预算，进而确定合适的网红。02，使用线上搜索网红的工具。通过线上的一些网红搜索工具，品牌可以更加精准地确定哪些网红在预算上更加合适，同时也查找到网红数据的相关参数和判断网红的信誉度，这都有利于确保你的品牌找对网红。例如，享誉全球的网红营销平台 InDashly 共有超过95万的注册网红，品牌商可以利用这个工具进行搜索和招募网红。如何利用 InDash 找到合适的网红？03，选择与有经验的机构合作最稳妥也是最有效的方式是选择专业化的网红营销机构合作，如领据数字，一个有着专业策划、执行、跟进和反馈的完整营销活动，需要在这个领域有着丰富的经验和专业知识的机构才能完成。实际上，网红营销机构是制定各种品牌活动的专家，这将帮助你的品牌在短时间内高效地找到对的网红。总而言之，网红的价格会受着市场上各种各样的因素的影响，最终一个网红营销方案是否能在预算内达到品牌预期的目标，取决于市场营销人员是否有最好的判断力和谈判力来达成公平交易。